各位同学，大家好，我是西南师大学胡明，欢迎大家来到构造地质学课堂，和我一起探讨地层的基础关系，了解平行不整合基础关系及其特征。我们在自然界中可以看到各种地层的相互接触在一起，它们之间是什么关系呢？是连续的还是间断的？这就是地层的基础关系。实际上，自然界中有多种类型的地层基础关系，其最主要的是整合接触和不整合接触。整合接触是指相邻的新老地层产状一致，形成时代是连续的。不整合接触包括平行不整合接触和绝处不整合接触关系两种类型，它们都是指相邻的新老地层之间形成的时代不连续。在自然界中，各种地层的基础关系都有出入，如这些照片分别是整合接触、平行不整合接触和绝处不整合接触。本节课我们主要学习平行不整合，这种基础关系在自然中非常普遍。那么它们有哪些特征呢？总结起来有如下4个方面的特征。第一，上下两套地层之间产状彼此平行。第二，上下两套地层之间存在地层的缺失。在两套地层之间的缺失了一些时代的地层，表明在这个时期发生了沉积间断。这两套地层之间的接触面与不整合面代表这个时期沉积的间断的侵蚀时期。第三，底裂岩、古风化壳和古土壤层存在。不整合面的也就是古布氏面，在这个面上常常有底裂岩，其历史为下浮地层的一些岩石碎块，有时还保留着古风化壳和古土壤层。第四，不整合面有平整的，也有高低不平的，它反映了上浮新地层沉积之前古地貌的形态。平行不整合又是如何形成的呢？这个图表示的就是平行不整合形成的过程。凹陶纪的时候处于海平面以下，下降接受沉积，直流系持续下降，继续接受沉积。泥盆纪开始上升，沉积间断并遭受不适。石炭系再下降，再接受沉积，这样在剖面图上面就出现了凹陶系与石炭系直接相接触，期间缺少泥盆系的地层但是它们的产状是一致的。从地质学角度分析，平行不整合接触的形成是由于地壳在一段时期处于上升，而在上升的过程中，地层又因为发生明显支走和倾斜，只是露出水面发生了沉积间断和遭受不适。经过一段时间以后，又再次下降，接受新的沉积，从而使上下地层之间缺失了一段地层，但彼此的产状是平行的。既然平行不整合是一种常见的地质现象，研究它有什么意义呢？归纳起来，在下面几个方面有其主要的意义。一，平行不整合的存在是地壳运动的性质的直接记录。二，可作为划分地壳运动和地质历史的阶段的标志。三，可以了解当时的古地理环境及其变化。四，可以作为划分对比地层的依据。五，是石油、天然气及地下水储集的有利地带。六，不整合面上常可形成铁、锰、磷、铝土矿等沉积矿产。最后，我们再来讨论平行不整合的基础关系在地质图上呢是如何表现的。平行不整合在剖面图上表现为两套不同时代的地层相互平行，其间缺少部分时代地层，但是产状一致。在平面图上，
两道地层之间的地质界限也彼此平行，期间同样缺少部分的地层。如出所示，我国华北和东北南部广大地区的上石滩桶北溪组，直接覆盖在中凹陶土马家沟组的灰岩之上，期间缺少了自上凹陶土到下石滩桶的一系列的地层，而上下地层的产状基本平行，这是一种典型的平行不整合的特点。今天这节课我们主要讲解了地层基础关系中平行不整合的基本特征以及其研究意义及在地质书上的表现，使我们对平行不整合基础关系有一个全面的了解。谢谢大家。